章鱼组输了。大哥，来一个啊！上次咱家买的海鲜啊，吃完了，太好吃了。快，这次再给我来一份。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咱家的套餐啊，非常实惠。来，3包的大个带黄扇贝肉，3包的大海软排骨鱿鱼脖，2包的脆口章鱼须，2包的带黄称王肉，还有2包的五沙花甲肉。另外下单的朋友啊，再给你送你2只大澳鲍，满满的一大箱哈，只要2个9，下方小黄车。